向所有的好朋友，大家午安，欢迎收看 Brand Street 大 Studio。今天是2022年5月8号礼拜天，为各位带来台湾女子飞镖全国巡回赛第二站台中站。我们在台中的 One Darts 为各位带来精彩的比赛。现在正要进行的是四强赛，由吴廷宇对上吴玉如。Cricket 啊，501 Cricket 501 Open in Master All 的比赛，比赛即将开始。打到黑心的下缘，差一点点将会有 Miki 先攻。吴廷宇 Alan 对上 Miki 吴玉如 Lulu， Anyway， 反正来自于台东的小姑娘。现在比赛正式开始。两位选手在第一个回合其实都还没有找到准心，但今天可以看得出来啊，我们的 Miki 露露所有的选手里面，他的卡片级数最厉害，达到了20级。OK， 吴廷宇挤出了一个 low 痛之后，比数来到21-272。在干嘛？露西的布章掉了吗？看一下有没有。哇，我看了什么？我看到了一个黑洞。you
吴廷宇剩下153分51的床，三支17 triple， 很可惜第一支就打到三的 triple， 所以回来打红心。94分打54 18的 triple， 掉下来一点点，分别剩下66跟76分。66一个 single 一个 ball。哇，这 single 有点惊险，但红心是不是可以顺利把握住？顺利把握住，吴亦如1-0暂时领先。由 Allen 吴廷宇先攻。
哇，吴廷宇在第八个回合把露露吴玉如所有的分数都先封了起来，剩下红心。这个时候，吴玉如也只能赶快用红心追分数。如果没有办法追的话，那双方将会一比一平手，要打第三场。相当可惜，分数并没有追上，机会回到吴廷宇 Allen 的手上，只要一支红心就能够取得一比一的平手。一鼓作气，双方一比一平手。射歪了，但是没有上靶，还有一次机会。将会由 Miki、吴玉如、露露先攻。哇，他名字真是又长又复杂。为什么？志豪，志豪，台东是叫志豪吧？所以下一场就直接是冠军赛了。哦耶！晚上吃什么？我收东西大概要一个多小时。现在所有的好朋友，你现在在收看的是 Blackship Dark Studio。2022年5月8号礼拜天为各位带来的台湾女子飞镖全国巡回赛第二站，我们在台中 One Darts 的比赛。目前正在为各位带来的是四强赛，由吴廷宇对上吴玉如。打完前两场，双方一比一平手。
贵妃丽娜。不会，我觉得这种很欢乐的气氛在这个地方是很重要的。对对对，我们比赛不是办丧事，哎，我们音乐不开什么的，我真的受不了。没有啊，没有，一片冷清啊！你要不要用个假账号留个言？对啦，降落错地方。在挤出第三个 low 痛之后，比数来到89-299，相差210分。哎呀，我心算真好。可是今天的 Alan 表现的也不错，今天的 Alan 表现相当好，不然我们可以问一下 Lucy， 他就把 Lucy 打掉了。对 ，Lucy 在外面看直播嘛，哈，不好意思啊。剩下89分，57分失误了，但是留下68，一个 single 一个 ball， 但 single 也没打到，哎呀，是因为刚刚被摸了头吗？但留下50分，吴婷与 Alan 必须要加油，不然的话今天就要拿第三名的奖金了。相当的不错，连续两只红心，第三只修正一下，留下161分，轮回到吴玉如，留下一只50，这标解标的话将会挺进冠军赛。恭喜露露、吴玉如挺进冠军赛。Yo， 大家好，我是秀都入秀。你现在收看的是 Black Sheep Dark Studio。在戏剧上，我追求五星级表现。哎，灯光小心一点。保养呢？我选择日本味王五星级叶黄素，真材实料。一粒精酿有感，满足一日所需。添加黄金比例30毫克叶黄素，6毫克玉米黄素。我的叶黄素要你好看，上网搜寻我的叶黄素0800881510。阿居哦。人の体はタンパク質でできている。タンパク質は骨や筋肉、臓器など体のさまざまな部分となり